嘿，大家伙早喽！9月10号星期二，我着急开机过了前面给大家看，看远处的云彩，看，这就是相机拍出来跟肉眼看差距还是挺大的。那朝阳映出的云彩那金边儿，就像 AI 画的。我看见大河原先生了，他好早啊！在前面呢，你们看啊，前面远远穿一红背心儿。今天咱们回评论，还有今天讲这双鞋，看。110X 6.0 Pro， 大河原先生，一会儿见。在这儿被树全挡住了，看不见这个日出。行，咱们一会儿聊啊。我紧赶慢赶往这个制高点跑，看看还能不能看到，因为已经日出了。大阪城有几个这种地方可以没有任何遮挡物的看到东边。准备啊！我也没见着今天什么样。哎呀，一般了，一般了，已经没有一开始那么好看了。看远处这一片云，看见了吗？哦，跟棉花糖似的。云和底下的山，猛的一看，感觉云是远处的山。有时候看云彩，看这种叫什么自然景观，就更能明白那种。就我总说追星逐月吧，你看你看到了云，你就发现那一片山那就是生居山。来奈良或者来这边玩过，如果您爱好登山，上过生居山顶，生居山顶还有一个游乐园，你觉得我好远呀，从生居市的电车站走上去也要好远呀。我还走过一次评测高驰的 Vertex 2的时候，对吧？但是你这么看，你就觉得和云比好近啊，是不是？大阪城从我来这一年开始维修，原来它城外那些围栏也都是这种木头的，现在大多数都换成金属的了。咱们就开始回评论吧。首先是我最近开始发短一点的视频，就不在这儿。但是我确实是发现了为什么以前我不刷短视频了。它确实是有的时候这个评论呀，你跟他较不了劲。你看昨天的节目，咱们穿着新的闭麦惊叹 3.0 跑了25公里，我就说，哎，你看今天跑了25公里，感觉还行。这双鞋啊，不是一天跑了25公里，我今天跑了个半马，这双鞋到手一天已经跑了25公里了，肯定不会磨脚，然后对我来说没问题。你看底下就有人说，你不要误导新手，新手拿到鞋怎么能跑25公里呢？那跑完肯定磨脚，那你不是废话吗？新手也跑不了25公里啊，对不对？我一般不说这么激动的话，但这种人就是你知道吗？哎，一言难尽啊。一位20岁的女性跑者说，因为生病了，停止运动好长时间。那不知道是不是严重，祝您好。但是您说现在已经好了，恢复运动了，说有运动基础，在生病以前是比同龄的男性强的，那说明练得不错。您的问题是现在一跑觉得心肺能力弱了好多，跑不动，然后心率高。但是呢，如果按照心率区间去
在跑步机上跑多久都不觉得累，怎么办？哎，就咱老说的话题，就只要您没有心脑血管的基础病，健康成年人，我的建议是，就对普通人来说，不用太管心率，怎么舒服怎么跑，不用在意这个的，真的不用在意这个的，好吗？可能又有小伙伴说了，你这不科学。对，我这是不科学，但是我这个不科学是我从一个大胖子练成现在2小时41这么练下来的，我练了10年，10年我觉得不长不短，达到我现在这个成绩，因为我的天花板低，我的身体条件不好，并不是因为训练的不科学。我承认有科学的办法能让我比方说在5年达到这个水平，但是那个科学的办法不仅仅是需要科学，不仅仅需要科学的指导，还要有科学的执行。你能脱产训练吗？你不能吧，对吧？你能做到每周1个血常规，每天或者每几天去监测乳酸吗？不能，对吧？你能教练说76秒1圈你就能跑76秒1圈吗？不能，对吧？你现在肯定是不能，但是教练说了，你得努力，你要在1年之内达到什么水平？那专业队肯定是有成绩要求的，人家肯定是优胜劣汰的。您看到的现在这些胜出的都是淘汰了多少人剩下的，那您行吗？您不行，我也不行，是不是？所以我们就只能勤能补拙，笨鸟先飞。您说练到我现在这程度，跟我讲一些原理上的东西、科学的东西，哎，对我来说呢是有帮助的，我就能大概了解自己，但是并不能改变自己。可是好些东西是怎么说呢？你没到那一步，给您讲了，你也不明白啊。这就是所谓的心率啊、强度啊，各种回答过很多遍了，给您加油。要破3，这2天正好看我说鞋，想让我分析一下、推荐一下。今天这双特步 110X 6.0 Pro 已经4.6公里了。我先说结论，如果您想破3，昨天的惊叹 3.0 这双 6.0 Pro 还有像 Vaporfly 3，哪怕 Vaporfly 2、Alphafly 2、3，然后特步的 3.0、5.0 Pro 都可以，真的都可以，看您适合哪种。您要是比我个高，然后比我有劲儿，那呢，我建议就是可以试试Alphafly 系列，或者是特步的 3.0 或者是 6.0 系列，还有惊叹3。如果您跟我这样就普通人，身材比较瘦小，那这些鞋随便选，更偏向于特步的 5.0、6.0、惊叹3和 Vaporfly， 就是舍掉特步的 3.0 和 Nike 的 Alphafly， 大概就这么个逻辑。还有小伙伴问我鞋盒都是怎么处理的，跑鞋怎么收纳。我其实为什么总跟大家分享我的经历呢？我真觉得不是每一个人都跟短视频里的跑步网红一样，屋里有一面墙全是透明的鞋盒子，里边有好多鞋。我觉得不是吧，还是只有我不这样。我鞋就往鞋柜里随便一扔，鞋盒就要不然就做个小手工变成收纳盒，要不然就搁到抽屉里收衣服，要不然就扔了。那年搬家，鞋盒派上了大用场，装了好多东西。那集装箱是人类伟大的发明。那我觉得大多数普通人可能都是这样的，就是怎么说呢，信息差或者是幸存者偏差。
我就是一个爱跑步的普通人，跟大家说说我都经历过什么。这些经历上呢，我尽可能的、尽量少的增加主观观点，但是总得让我有，因为我是个自媒体，是吧？我不是播新闻的。下一个啊，问我需不需要吃些保健品、营养品？我吃不吃？我的观点是，就保健品来说，我觉得马拉松运动员，就别说是我这样的，比我练得再狠点的，也不一定完全需要，或者说不需要。就正常饮食就行了。这说是保健品啊，然后至于说补充剂，我觉得可能像比我的训练量再大一点，那么电解质、糖、能量这些，在训练中期或者训练后补充是有必要的。像我这种训练量，几乎是没有必要的。我每天觉得自己吃的挺饱的，而且状态挺好的，我还控制饮食呢。就人比自己想象的要强大的多得多得多。就首先我们这物种，就现代文明这短短的，可能人吃饱也就是最近几十年的事儿，对你的这物种没有任何的影响。您还是那个当年那个进化的那个状态，就是适应饥一顿饱一顿，然后适应各种杂食，然后适应各种体力劳动，这种底子。只不过可能您还没发现，我们不是说一定得饿着自己，或者让自己觉得说都虚脱了不补充，不是的。我只是说，锦上添花吧，只能说，因为它肯定是没有坏处，但是有多大好处我不敢说。好，下一个啊，说，学生时间有限，每周只能跑30公里，那么是多跑有氧呢，还是多跑强度？一周30公里跑有氧没什么用，真心话，一周30公里，一个月才120公里。在这种训练强度下，我觉得有氧和耐力、有氧和强度的比例可能是1:1比较合适。你也提到亚索800，我不认为亚索800是一个好的强度训练方式，强度太低了。而且它对您这个跑量的群体预测马拉松成绩几乎没有用。就像那天我直播说的，不管是亚索800的预测，还是手表的预测，它都是一个正态分布。它准确的前提是您正好落在那正态分布中间那个区域才能准。那怎么能落在那个区域呢？那就得看这一套理论是调查了哪些人群来建立的模型。那大多数情况下不会调查太多120跑量的，可能会集中在200到300，我猜。而且对成绩来说也是会调查更多3小时到4小时的。您的马拉松如果是6小时，他给您预测可能告诉你5小时，也可能告诉你7小时，没有意义，准也没有意义，对吧？我很早的时候亚索800就能跑到全马250的水平，那时候我全马只有416，那有什么用呢？你到后边掉速抽筋跑不动了。所以我一直不认为亚索800是一个合适的方式。而我现在为什么也不跑了呢？是因为我想要的那个成绩跑亚索800，我也不一定能跑得到，就是2分39一个800，这就是还是我刚才说的正态分布。我不知道我能不能说清楚。那2分39对我来说又太难了，原来呢2分59对我来说又太简单了，破3的话，只能表达这么到这儿了。好吧，下一个啊，
想自己多跑阈值跑，想问我阈值跑的配速和距离。那阈值跑不就是阈值配速的跑吗？您要是不知道的话，您就这样，您的半马最好成绩再快3秒，先从这儿开始。如果您觉得有余力，就再加到什么程度呢？加到您拿这个配速跑完5公里还能坚持，并不是那5公里比赛到最后就冲完刺就一步都动不了了，这个状态就对了。距离呢，从8公里开始吧，或者您从6公里开始，从6公里开始，然后最多加到16公里就 OK 了。所以像我们周3的早训练定的这些课表，对我来说，像只有这个6公里阈值是强度略低的，因为没办法，就是要凑大家的时间，所以我每次6公里阈值最后都冲得比较快。那阈值它就不算是跟亚索800就不一样，它不是一个那种枣核型的分布，觉得它就是慢慢上涨的。你看我现在如果想跑进2小时40，那我的阈值大概在3分37，我勉强可以跑6公里到8公里，可能超过10公里我就不行了。我没试过，但是呢，那些通过阈值测算全马成绩的公式，大多数是这个阈值指的是14公里以上，你能跑到就 OK 了。但是呢，你说2小时，就我现在2小时41的话，对应的阈值大概是3分40左右，3分40多一点，我就觉得还好。就是它不是像其他那种统计学的东西，它那像个大枣核，中间大两头小，这阈值的配速稍微好一些。所以阈值训练呢，对任何时期的跑者我觉得都比较有用，前提是您已经可以跑下一个马拉松。就如果您现在过了24公里得走路，那这些其实没什么用，先把耐力做好，先多跑和增加单次跑步距离。为什么好多小伙伴说跟我反馈听我的增加单次距离以后成绩突飞猛进的，就是因为你到后边不走了，我看前面这个大楼的反光我都睁不开眼。你只要不走了，一下就快起来了。走路是最慢的，你不掉速了，你前面就这么说吧，你增加那几秒的配速，不如你少走2步。晃得我都看不清了。好啊，全马我自己备赛，全马比赛多久之前开始控制体重？我其实平常生活中会适当的控制在目标比赛体重不超过3公斤，然后比赛之前就看状态和当时的生活的条件、工作的情况。我一般提前1个半月到2个月，因为提前的太晚的话，你扛不住，你还要训练。差不多提前2个月吧，然后控制体重，坚持做40天的样子，看能到什么程度就是什么程度了，然后就维持。最后的3周，因为我面对比赛的心理情况不够强大，所以有时候会比较的焦虑，我也就不较劲了。差不多就是这样。我还听大河源先生说，他们认识的一位跑者，成绩挺好的呢，2小时，反正肯定是3小时以内。说人家的策略是这样的，最后1周也不跑步了，也不怎么吃饭了，当然不是完全不吃啊，吃特别少了，然后去比赛。什么人都有，就是真的没那么科学，真的没那么科学。有那么科学，咱们也过不了那么科学，真的。这都是一步一步
随着科技往前走的。好，还有昨天绑在鞋上的那个是 Stryd STRYD， 您去搜索一下。关于步频步幅的，我其实没太多资格指导您怎么增加步幅，我的步幅也小。这有好多方面，灵活性、力量，还有发力的感觉，这些我觉得训练会有帮助，但是很小。就先顺其自然跑。您看我这样不也能跑2小时40多吗？对吧？2小时40多够了。您要是2小时40多不够，我说句您可能不爱听的话，您也就不会来这儿问我了，这都是我问您了。您能来问我，就说明可能2小时40多就够了。那您相信我，我跑到2小时40多，我跟您说的各种数据都差不多，所以您也可以，是不是？最后啊，今天凌晨苹果的发布会，小伙伴还问我说：“你戴 AirPods 不掉吗？不为汗打湿吗？”不掉啊，也不打湿啊，下雨肯定会湿啊，但是没事儿啊。我原来戴最早的 AirPods， 现在 AirPods Pro 都不会掉 ，AirPods Pro 是肯定不会掉，因为它是入耳的。但是每个人的耳朵形状不一样，所以自己试一下会比较好。这发布会没有那么激动，但是呢，也做了该做的。Pro 系列的升级呢，我觉得，如果是现在是像我一样 iPhone 15 Pro， 可以不升级，等下一代。家属那是13 Pro， 就每次直播就是那台手机拍摄当摄像头，那就得换。然后关于 AI 这事儿，不知道，但是我的建议是，可能各有优劣吧。不过非国行的机器可能，我猜买了非国行的机器，将来中国区域上了中国区域的 AI， 也不至于不能用。可能唯一的风险就是真不能用。那这样的话呢，它连接的背后的 AI 是海外的。那这样的话，您可能要不然就是访问不了，要不然就是特慢，就跟一开始的 Siri 一样。但我觉得可能性不大，就是应该是可以通过切换设备的区域就能解决，因为它没有任何必要去反向锁。但是反过来明确的不行，就是你买国行的机器，那你怎么弄都不行。现在那种前两天流出的那个破解的办法不是长久之计。而且电脑虽然说是可以改区域那种，但是它也不完美。在设置里边，那个 Siri 的图标跟名字是没变的，那强迫症看着是有点难受的。所以您要是像我一样技术从业人员，然后有需求的话，我觉得再观望一下，等待一下。如果一定要第一时间买的话，不一定要买国行的。其他的升级那个 4K 120帧杜比世界拍摄那个，但是我用不上，我拍肯定拍 log， 而且现在都是用其他的设备拍了。东大藏来到。693さん、还有在吗？行吧，准备的都聊完了，我们训练后再见，加油加油！9月10号星期二清晨6点43训练结束，今天第4个训练日，就跑了15公里，平均配速5分03，心率140。今天调整一下，明天早晨是合练，还不知道课表。这双6.0 Pro 110X 6.0 Pro 是要比5.0 Pro 稍微大一点点，但是我不知道如果再小一号我会不会有点小。主要在这儿买就没办法，大一点就大一点吧。系上鞋带还好，所以如果您原来穿41觉得大了一点点，那这一代买40。我之前穿特步的41是正合适，
所以这代我还买的41，我觉得没准买40又稍微小一点，因为它没有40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行吧，那就这么着，今天聊的时间挺长的了，怕相机没电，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明天早晨咱们周3早晨的合练再见，加油干，加油干！